大家好，我是小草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们将开启一场美食之旅。这次的主角是川菜的重要发源地之一——乐山。乐山有很多我们耳熟能详的川系美食，翘脚牛肉、钵钵鸡、乐山烧烤、油炸串串，都是家喻户晓的乐山特色。今天我们将穿梭在乐山的大街小巷，探索最地道的特色店铺。出发！现在先去我们乐山美食的第一站，据说就在前面，一起去找找看。好多人啊，好多车呀！这条路因为这家店貌似都已经堵得不成样子了。就是这家店了，号称乐山10家翘脚牛肉，然后是这里的排队王。看这里排了这么多人。冯四娘翘脚牛肉是乐山翘脚牛肉的头牌。我们来到的这家店号称是非遗传承店，位于嘉兴路上。看着火爆的人气，这个店很大，它有3块区域，但是就即使是这样，这里基本上也都是爆满的状态。现在已经快接近3点钟了，还是有好多人在店里面忙忙碌碌，上上下下的。等待开饭期间，我们先到处看看。哇，这个牛汤就一直这样煮着。排的特别多人，我们还好在网上领了个号，没有等很长时间。友情提示：为了避免长时间等待，建议先在点评上取号排队。啊，我们的菜来啦！谢谢。哇，哦，正好雪旺也来了。我们点的饼也到了，我点了2个味道，一个是肉饼，一个是红糖饼。我们点的是中锅，然后它的牛肉还挺多的，除了牛肉之外，还会有像毛肚呀，还是挺丰富的里面的料。如果不够的话，它还是可以再加一份牛肉，或者再加一份毛肚啊、牛舌之类的。这一锅牛肉汤底清爽，香气满盈，加上牛肚和牛舌，整体的口感层次丰富，让人很难不爱上它。啊，我们吃完了，现在撤了。吃了2碗饭，实在是太饱了。乐山美食之旅的第2站是这里，这家季老四钵钵鸡是我们打车时司机师傅推荐的，据说是当地人非常认可的一家店。现在是5点半，还没有算正式饭点，人还是挺多的，已经生意好到了放在马路上了，外面都已经坐满了。挑一下，那我要吃笋。我们先拿了这些，先吃起来，一会儿再过来。钵钵鸡太适合夏天吃了，它不像火锅或者麻辣烫那样会吃得大汗淋漓，却同样可以享受到香辣的滋味。其中红油是灵魂，真的特别香。别看它颜色深红，却不那么辣，对我这样入门级吃辣选手来说非常友好，所以没忍住多吃了好几轮。哇，真不错。夜宵时间到，在乐山怎么能错过晚上出来觅食的机会呢？我们现在到了万达广场附近，听说这里有一个炸串在乐山非常有名，我们要去找一下啦。油炸串串是我们今天夜宵的主角，这家店是乐山油炸串串界的网红店。我们现在先去点菜。我们先点了这些，
这儿排队着好多等待着炸的菜呢。店铺的生意真好，小哥们马不停蹄地炸着串串，身后的小姐姐则负责调味。我们的串串来啦！哇，好大一盆呀！经过高温油炸的串串，外脆里嫩，非常可口。这个黑椒牛肉粒特别好吃，很嫩，然后咬下去的时候，它里面还有汁水，所以吃起来口感也好，味道也好。我尤其喜欢菌干，有嚼劲却又不老。菌干也很好吃，他们这边做菌干都做的挺不错的，然后菌干切的很薄，所以它吃起来会很脆，这个口感很好，弹牙。这个金针菇现在炸的像草一样了，已经看起来炸的像很酥脆的这种感觉。还有金针菇炸成了酥脆的口感。他们应该还撒了自贡的盐巴，特别入味。不得不说，撸串确实让人快乐。虽然我已经很饱了，但还是没忍住又多吃了好多。乐山不愧是一座美食城市，在这里吃的每一顿饭和每一道菜都很美味。究竟有多美味，还是要等你自己亲自去尝尝。小草的分享就先到这里啦，感谢你的收看。推出视频前别忘了点赞、分享和关注小草的频道哦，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分享你的旅行故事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